享我那时候评价来问大家，大 A 小 A 大 B 小 B 小真的配置有四种，那是因为一大堆一起检出分裂，一大堆一起产生配置。我那时候都问大家，如果你只看一个细胞，它是不是只会产生两种？那因为它在产生配置的时候，会很多细胞同时检出分裂，所以有的是这样，有的是那样，因此我们才会说有四种。但是你如果只看一个细胞，一定是只会有两种。